大家好，一个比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还要年长1岁的老太太，一时间在国内大火。96岁的高龄虽然是个高光的亮点，然而老太太妙语连珠的反应力以及出口成章的通透劲儿，特别让人折服。一位吃瓜的群众，一通随性的采访，居然炸出一大堆老人家的金句名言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视频的最后一道仔细聆听，回味一下这位活到老干到老的励志长者彻悟人生，堪称脱口秀的智慧语录。独乐世间闲日月。首先，这位年近100岁、手脚麻利的矍铄老人，摆夜摊可不是单纯的为了挣钱，当然也不是要做一个乐善好施、普度众生的人间活菩萨。他这么起早贪黑，完全没有半点生活的压力。他这份坚持摆摊30年的恒心和定力，纯粹就是为了打发时间、发挥余热，创造出自身的价值而已。通过视频看着他气色饱满、一气呵成的身手，简直就是30年前那60来岁的样子。用他自己的话来总结，就是人老了也应该有个价值，一天到晚吃饱打牌打麻将，我觉得那不是个事儿，对自己身体不好，对下一代影响也不好。这是他的一句最让人振聋发聩的经典金句。这句话的敞亮劲儿堪比国家领导人。要知道，最高国家领导人就是活到老干到老的典范。邓小平就一直干到了90岁的高龄。干活可以让大脑一直的运转，让肌肉不停的锻炼，特别是摆小食摊这种需要不停与人沟通和交往的体力活。而干活所产生出的社会价值，不仅是额外收入所产生出的物质成就感，更有参与社会、奉献社区、发挥余热、完整人生的精神饱足感。市井烟火变神仙。更深的层面上讲，迈入100岁的老人能够继续依靠自己的双手养活自己，还能接济儿孙，继续扮演家庭和社会的双重角色，而不是成为社会的拖累或者家庭的负担。这是一种完全说不出口的生命的仪式感。这不仅仅是自由自主的生活空间的扩大，更是继续承担伦理责任的一种奇妙的满足感。在2个短短几分钟的视频采访中，老太太就蹦出了3+3个脱口而出、随心随性的经典金句，真的让人仿佛隔空吃到了她亲手料理的菜馍和鸡蛋饼一样，让人感觉无比的实在和饱足。其中的金句2，她说：有人愿意歇，有人不愿意歇，我觉得歇着无聊。听到这朴实的话，我的感觉就是歇着有时就是时间的停顿以及无边的无聊。这对于一些老人家而言，的确是一种折磨。不愿意歇着，反而可以找到快乐，可以帮助长寿。随心自有福寿到。金句3，他说：怎么样好吃，怎么让人家吃着舒服，就是心里一直有这个想法。我既然钻到了这里面了，我必须把这个事弄好。在96岁的高龄，他依旧坚持活到老学到老，研究好并研究到老。这精神堪比9岁、6岁、16岁的饱满劲儿和精神劲儿，几乎堪称返老还童的楷模。金句4，他说：菜能值多少钱？总没有人金贵吧？将心比己，做个小生意，如果光想着坑人家，谁傻啊？这话说的实在和敞亮，没有纯真的心，肯定说不出如此质朴掏心的话。在人心叵测的物欲社会里，老太太的心态决定了她的从容、洒脱、格局和长寿。金句5，他说：人到了60岁、70岁以后，进入了老年阶段，如果不活动，血液循环也不好。所以这从另外一个侧面证明了一个道理，就是干适量的活永远都是长寿的秘诀。
血液循环才是活力的源泉。金句6，他说，年轻的时候为了家为了孩子奋斗了大半辈子，到老年了，从那些负担中解脱出来，应该正经八百的干点自己能干和想干的事。为别人活跟为自己活永远都是两个概念，被动和主动的差别就是那快乐的分水岭。对我而言，想我所想，讲我所讲，同样也是无穷无尽的快乐之一。您的快乐就在哪儿呢？欢迎您在留言区畅谈活着与快乐。屈指100岁差4年。说实在的，活着的意义就是活着本身。适量的干活对于老年人来说，非但不是痛苦，反倒是一种寻找价值、独特休闲的方式之一。而活着的意义也是一种活着的影响。也就是说，一滴水如果落到土里就会立刻消失，但如果落在江河湖海，就能汇成滚滚洪流，彼此间影响生生不息。每一个人的生命也是如此，个体的孤独和渺小就像一颗水滴，只有彼此交汇，才能产生出源源不绝的利人利己的正面影响力和长寿催化剂。独乐世间闲日月，市井烟火变神仙。随心自有福寿到，屈指100岁差4年。冰心先生生于1900年，卒于1999年，素有文坛老祖母之称。他就说过这样一句100岁的名言，他说，生命的每一天都是新的。10几年前我说过，生命从80岁开始。他说的不无道理，因为俄国大作家列夫·托尔斯泰在82岁的时候就写了一篇小说，叫做《我不能沉默》。而德国诗人歌德在81岁的时候写完了巨著《浮士德》，等等等等，太多太多。或许未来的某一天，120岁的我也会在夜里11点钟摸黑出门摆摊儿，然后凌晨5点收摊回家，顺路开着劳斯莱斯去离家几公里远的早市买好菜，预备好转天的主料和配菜，下午睡够8个小时，然后在傍晚开始准备夜里摆摊用的所有食材和餐具。在我看来，人生的快乐就是金钱参考的价值的体现，更是耳聪目明的长寿的保障。您觉得呢？啊，给我带个媳妇儿。奶奶，你这个菜末多少钱一个呀6块。6块钱，那给我做一个吧。行。你今年高寿了呀？高寿谈不上96。96了？这么大年龄了还出来摆摊儿？年纪大不可以吗？你为啥你不搁家歇着呀？这么大年龄还出来摆摊儿？歇着不如找一点有价值的东西啊。你平时几点出摊儿？11点。摆到几点呀？5点。那这身体能受了？天天熬夜。就这样。你摆多少年了呀？30年左右吧。30年左右？呀，你摆摊的年纪比我都大。小伙子哪里呀？我石昌的。你哪儿的奶奶？周口。哪一家都搁到郑州了？不在。这大年龄了，自己搁郑州，人小孩们放心。为啥不放心呢？年轻人老没钱，就给你挣，你说是事儿。按道理来说，这么大年龄应该坐家歇着。有的人愿意，有的人不愿意。我就是歇着无聊。社会赶到这一步了，你会享福，但我这不会。每天晚上能卖多少个呀？这个没啥规定，人家吃了多卖个，人家不吃少卖。你这心态怪好。这生意不就是这回事吗？半夜没睡觉的时间了。下午睡觉，那上午干啥？上午回去赶集。赶集买菜，那你这比年轻人干的都快，比好多年轻人都强。很聪明，这发奋图强的时候。老年人应该向他学习。我觉得我们都应该向你学习。那是这个说不来很难。那你是咋做到30年如一日的搁这儿摆摊啊？实
守旧的传统教育。我觉着人老了应该有个价值，天到晚吃饱作饿，打牌打麻将，我觉着那不是对自己身体不好，对下一代的影响。你天天搁这块摆摊，见的肯定可多夜间工作者，你感觉着他们容易不容易？只要是钱来的正道，没有不容易的事儿；来的不正道，再容易。对，这油菜沫子里头加这么多。过去了啊，鱼真是你啊！是。哦，你有那智能手机啊？有啊。你会用不会啊？不大会，光会收钱，不会花钱。也教我，但是我花钱都跟他要。他这么大年龄了，搁这摆摊，你心里会咋想呀？但是，我是照相的，我给你照个相，等一会儿我可以洗出来送给你。可以。给奶奶，照片洗出来了，你看看。可惜没有你呀。可惜没有我。那不中咱俩再照个合影。这张照片你放好，早晚你看见这张照片都想起我了。那我有机会我会去找你。照相馆里去找你。给奶奶，这个合影也洗出来了。好。我将来会去找你啊。中，我等着你来找我。一定会去。好。我要去的时候啊，肯定会给你带个喜讯。啊？给我带个媳妇儿？喜讯。哦，喜讯。哦。不是你带个媳妇儿。我叫志刚。姓啥？姓张。哎，我也姓张。你也姓张？爱吃馍都不大讲了，再来的不能外谢。中，那我走了，奶奶。有人注意身体。祝你身体健康，再见啊！如果您已经点赞，您就无需考虑点击铃铛，因为新闻每一天，天天在眼前。如果您已经评论，您就无需考虑点赞支持，因为评论每个字，字字是支持。